嗨，大家好，我是影子。今天的第七十次影片中呢，我们要来跟大家讲一下怎么打王都迷宫地狱等级的四重关陪他这只王。那王都迷宫里面有五只王，这是其中一只，而且现在教大家是打地狱等级的。那跟普通等级的王都迷宫其实打法稍微有点不同，王的强度也会强非常多。不过我相信很多老手应该打这只王都绰绰有余，可以马上很轻松的把它杀掉。所以这个影片呢，就是给那些新手看，或者是目前还没有打这只王的玩家所看的咯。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只王的技能。他的主动技孵蛋冷却时间三回合，最多召唤四只阿吉马努斯监视者，使原本召唤的目标技能冷却时间减少三回合之后呢，会产生追加回合。我军不存在的时候则召唤阿吉马努斯监视者，使自己除外的随机一名我军的技能冷却时间减少三回合后产生追加回合。他这个写的有点复杂，不过其实就是他会在一进场的时候，因为一进场是没有他的我军嘛，就是他完全没有任何小兵，他一进场的时候他就会使用这一招。第一回他直接先使用召唤出四颗蛋之后呢，还会让自己其中一颗蛋直接孵化。他蛋就是三回合之后会孵化嘛，那他直接让他其中一颗蛋的冷却值减少三回合，所以就直接让一颗蛋会孵化了，意思就是这样。他写的很复杂，其实没有那么复杂，就是他一进场召唤四颗蛋，然后会让其中一颗蛋直接孵化。好，第二个土石随机对两名敌军喷射石堆并攻击，有 50% 的几率在一回合内造成晕眩，我军若无人生存，晕眩发生几率增加。这个是他的普通攻击。再来，这只王有三个被动，三个被动都蛮长的，我们一个一个解释。第一个被动，生命的神秘。每当阿吉马努斯监视者孵化的时候呢，恢复自己的生命力，就是他的蛋如果孵化的时候会帮这只王补血，攻击力跟速度会重叠增加，所以每一次的孵化呢，他的攻击力跟速度会一直叠上去，所以不能拖太久，因为拖太久他除了蛋孵化一直帮他补血之外，他的攻击力跟速度还会越来越高。每当阿吉马努斯监视者受到攻击的时候，自己的速攻值增加，所以蛋被打到他自己会拉条。我军全部死亡的话呢，每当受击四次的时候产生追加回合，回合开始的时候受击次数将重置，所以他每一次行动他这个受击四次的追加回合就会重置掉。那如果他的小兵全部都死掉的时候呢，我方角色就是有四个人嘛，四个人每一个人打他一下的话就会刚好轮到他动，因为他会产生追加回合，然后直接行动一次。看起来好像蛮厉害的，其实也还好，因为我方四个角色都动完了，他也只动一次而已，他不是说我方每动一次他就动一次，没有那么夸张。好，再来下一个被动，准备进化。自己被攻击的时候若生命力为一半以下，会攻击全体敌人之后呢，使自己变成巨大的茧，并召唤两只卡洛斯冲锋兵，一次受到的伤害量不会超过最大生命力的 50%。 所以他这个被动只是就是他血减到一半的时候呢，他会变成一个茧，然后呢会召唤两只小兵。另外还有就是这只王设定成怕你一次把它直接杀掉，所以呢你一次的攻击伤害绝对不会超过它的半条血，也就是说你最大最大就是直接第一下就把它打到半条，然后它就会直接进入减的状态，就是下一个阶段。所以它这个被动其实对玩家没有任何的威胁，这只是它的其中一个步骤而已。保护本能就是他最后一个被动，保护本能算是地狱迷宫这一只王最强最强的招式了。每一回合开始的时候呢，解除自己一个弱化效果，然后攻击力跟防御力重叠增加，所以不能拖太久，他每一次行动攻击跟防御都会增加。我军为存活状态的时候呢，受到全体攻击时伤害减少 70%， 所以只要他旁边有小兵有弹的时候，我方用全体攻击的伤害打在这只王身上都会减少70% 的伤害，所以他只会受到 30%。 自己受到单一攻击的时候呢，有 75% 的几率造成强力的攻击，所以用全体招打他不痛，但是可以打到旁边的小兵。那用单体的招式直接打中他的时
候呢，他有3/4的几率会直接用强力的反击。那强力反击是攻击我方全体，然后呢会让我方全体在一回合内晕眩。他这个反击又痛又会让我方全体晕眩，所以这个反击非常非常的讨厌。那我们自己就是要控制说，如果你角色是单一攻击的话呢，不要在他旁边有小兵的时候用单一攻击打到这只王，所以你单一攻击就尽量用手动直接打旁边的小兵。那当然他旁边没有蛋没有小兵的时候呢，其实单一攻击打到他是完全无所谓的。这边还有写到说，追加攻击在夹攻和反击遭受到单一攻击的时候也会发动哦，所以不是只有我方主动行动单一攻击打中他的时候，他才会造成强力的反击，他是连我方的夹攻或者是我方的反击打中他，单一攻击打中他，他也是会发动，这个还蛮麻烦的。最后还有根据最大生命力等比造成的伤害不会对阿吉马努斯监视者造成影响，所以他旁边的小兵如果我方的技能中有依照敌方最大生命力来造成伤害的话呢，这个属性对他旁边的卵跟小兵是无效的。那角色的部分呢，其实你带打单体带打全体的角色都是 OK， 但是如果你要自动的话，要自动就要带一些打全体的角色，例如木刺啦，就是维德瑞，或者是暗系的维德瑞，有没有都可以，或者是杰拉图，就是那种连普通攻击都是打全体的才 OK 哦，不能带像这种凯龙，凯龙没办法自动，原因是因为凯龙的大招是打单人的，所以自动的话他直接会抓王，那大招打在王身上，王就会用强力的反击。反正如果要自动的话，就不能让他使用到强力的反击这个招式，因为打得又痛又会让我军全体晕眩。那如果手动的话其实简单很多啦，手动的话你带打单体的角色也 OK， 打全体的角色也 OK， 都可以。那我这边带这一队进去，我这边直接传过来这里，我故意不带光暗的角色，因为光暗角色并不是每一个人都有。不过如果你有光暗角色，像暗杰拉图啦，或者是暗刺啊，这种打这只王都是非常非常棒的。好，这边刚开始呢，大家看到王就会直接召唤四个蛋，然后并让一个蛋孵化。一个蛋孵化之后呢，王这边就会有攻击力增加跟速度增加的状态，而且会一直累积上去。所以这些旁边的蛋啊，一定要先清掉。那最好的方法就是用全体的攻击，然后全体的破防。再搭配另外一只打全体的打手，这样子搭配就非常棒。那像这边呢，我不能用普通攻击打在王身上，我可以打在旁边的蛋身上，因为打在王身上的话，单一攻击打他，他就会用强力的攻击反击。我这边丁果的用处是他的大招可以解除所有的弱化效果，然后还会让冷却时间减少一回合，所以我的歌姬他的大招回得更快。另外呢，因为丁果他的大招在敌人死亡的时候，所以旁边这些小兵死亡的时候呢，他的冷却时间都会减少，所以他大招可以常常的使用，所以丁果打这一关还不错。其实好，这边木刺呢就可以用全体大招直接把小兵全部清掉，最好都先清小兵然后再来杀王，因为小兵全部死光之后呢，你用单一攻击打在王身上，王也不会用强力的反击，所以还不错。小兵一定要先清完，像我这边用普通攻击，王就不会反击我，有没有？而且小兵如果不清掉，他每一次弹孵化王的攻击力跟速度都会一直增加，一直增加，所以挺麻烦的。但最好都把它清掉。好，这边又可以用大招。那王的普通攻击也是会造成我方角色晕眩，有一半的机会晕眩，所以呢，这边丁果可以解状态也算是不错。那王这边又召唤这些蛋，反正蛋一出来就清掉蛋就对了。那如果你这边是带打单体的角色的话呢，也是要先把蛋清完，所以最好带全体的会比较好。还有泰尼布里亚那一只角色打这关也非常棒，泰尼布里亚他的大招会破防，然后又是打全体，第二招也是打全体，所以泰尼布里亚打这一关也是非常棒的一个选择。
另外这个王啊，侍从官培拉，其实他就是第一个阶段很难打，后面老实说还挺简单的。他就是第一个阶段，因为他这个保护本能受到攻击的时候会一直反击，所以会觉得他伤害又高，又会一直晕眩我方，有点麻烦。但其实他还好。好，往这边血减低于一半的时候呢，他就会直接进入第二阶段啦。那第二阶段呢，我建议大家把这个茧直接打掉。那很多人可能都会先打旁边的小兵，打旁边的小兵也可以，只是我觉得杀不杀旁边小兵其实对我方来讲并没有太大的差别，所以我都会直接打王。那我这边就直接打王给大家看。因为我觉得旁边这些小兵其实他们对我方造成的影响不大，我觉得他并没有干扰我方太多。那还有另外一点，为什么要攻击这个茧的原因呢？就是不理旁边小兵的原因，是因为他这只茧呢，在三回合之后会完全孵化。等他完全孵化，他下一个阶段他就会攻击力、跟防御力还有速度都会比较高一些。那如果你在他完全孵化之前把他杀死的话呢，他都会稍微减少攻击力、防御力跟生命都会减少，所以我都会直接打他。我建议是直接打他。但打他的话，就是要旁边小心，旁边的小兵会一直拉条，会一直拉条，然后就会上这个状态，有没有？不过我觉得其实无所谓啊，只要你有队伍里面有一些解状态的角色，我觉得都还可以，还 OK。好像我这边直接把他打死，他一样会孵化，只是他孵化出来的王就没有那么强。另外，他在孵化的时候会让旁边这些小兵上一个防护罩跟这个加速状态。不过我都完全不理这两只的，我都直接打他就对了。旁边这两只我觉得真的对我方没有什么威胁，他的攻击力不高啦。那你就是把那个挑衅状态一直解掉，其实就还好。好，王在最后一个阶段的时候，他的技能也有变，我们来看一下。他的大招呢，两回合就会用一次。他这个是用石头攻击我方全体，并以 75% 的几率在两回合内造成攻击力减少。攻击后最多召唤两只侍从官培拉的蛋，打我方全体，并让我方攻击减少。这个不是晕眩，跟第一个阶段不同，不是晕眩，所以攻击减少。我觉得影响并不大，就把它解掉就好了。它不像英雄会让我方角色不能动，所以攻击力减少这个状态已经比第一阶段还简单很多了。好，这个它普通攻击，普通攻击跟第一阶段是一样的，就是一样攻击我方两人，然后有 50% 几率造成晕眩。再来，它唯一一个被动就是每一回合使自己的攻击力、防御力跟速度重叠增加，一样就是不能拖太久。那它最后一个阶段呢，我方用单一攻击打它，它是不会有那个强力的反击的，所以就可以很安心的去打它，没问题，你就用任何攻击去打它都 OK。真的，他这只侍从官培拉唯一难的地方，真的就是第一阶段了。第一阶段那个用单体打他，他会反击，而且是强力的反击，那个打的又痛又会全体晕眩，那个比较麻烦。但其实后来造成像这个造成攻击减少，我根本没有差别，照打。
집엔 언제나 즐겨. 전력을 다할게요. 가볼까요? 자, 정리해볼까? 어거, 얏! 其实我在这边几乎应该可以自动，我这边用自动好了。只有在第一阶段的时候呢，需要手动。其实它变成剪了之后，然后到第三阶段都可以用自动打它，因为没有任何的约束，就是能解状态就解我方状态，然后能打它就打它。其实自动跟手动没有任何的技术考量，自动一样可以把它轻松杀掉。那旁边两只真的就不用理了，旁边两只就当作他们不存在就好了。看丁果这边又会把所有的状态解掉，所以打这一关丁果也不错，而且丁果还是火属性的。王会一直召唤蛋嘛，把蛋杀掉的话，丁果的大招也会冷却时间重置，所以丁果就可以一直解状态，一直让我方全体的冷技能冷却时间减少一回合，还会加那个爆的几率增加的效果。所以丁果这只角色其实在打副本，很多副本丁果都很好用。它虽然是一只四星的三色角色，可是其实我觉得丁果的强度有到五星。我打很多关卡其实都有放丁果出来，真的还蛮好用。你就会看到丁果一直在用大招啊，就一直在解状态，一直在解状态，一直让我放经验冷却时间减少，没有停过的。你看就是这样，所以大家要注意的，真的就是在第一阶段而已啦。其实后面从变成茧之后，然后跟最后一条血，其实完全没有任何难度。你要带打单体的角色也 OK。也可以，只是打单体的角色呢，你第一阶段就一定要用手动，然后把旁边的蛋都清掉，不然蛋一直孵化的话，王的血会回血，然后攻击力跟速度都会一直叠加，一直叠加上去，所以不好打。而且单一攻击打在王身上，王也会用强力的反击，所以如果你带单一攻击的打手也 OK， 就是你要用手动。那如果你要自动的话，就必须带打全体的角色。那打全体的角色捕食就比较麻烦，因为捕食我想不出来哪一只捕食连普通攻击都是打全体的，好像没有。所以如果你是要自动的话呢，就一定会挨打几次强力的反击，那有机会就会让我方全部都晕眩。所以你也可以带一些捕食是可以解状态的啦，如果抗性高然后又可以解全体的状态的话，那可能就还 OK。 像是光系的巴萨尔全体解状态，全体拉条，然后还会上一个免疫的状态，雷伊也可以，木系的雷伊也 OK。 那打这关不要用水系，因为水系的打在木系的王身上容易被闪避。好啦，这个攻略就到这边啦，谢谢各位的收看啦。那另外很多人在问我说会不会拍雷伊的影片，因为雷伊已经那个池已经结束了，所以雷伊的影片我就不会拍咯，暂时不会拍啦。我以后尽量都是拍就是目前正在 up 池的角色为主，这样子会比较容易让大家知道，这只角色我到底要不要抽这样。
所以雷伊跟暗的海斯特这两只角色，刚好我两个礼拜前那一阵子就是电脑坏掉，所以影片都没有拍到，跟大家说一下抱歉。那以后呢，我一样会尽量拍一些正在 up 池的角色。OK， 好，这影片到这边告一段落，谢谢各位的收看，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个赞哦，分享、订阅，把小铃铛打开，我们下一次再见，各位再见，拜拜。